都是一路别人送的，这都是文行，这一大堆都是文行他们送的。这个是那个大叔送的辣椒面，自己炒的。这是那个大哥送的2瓶蜂蜜，这大哥送的茶叶。本来是减负的，结果一路减一路添，一路减一路添。轻装上阵，我那个就是重装。重装你是出门必须得的。对，缘分。前面碰到一个老哥带路，也是骑友，跟着老哥骑了一路。给菜做个饭就行了，买点菜做个饭。那我给你买点水吧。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。有，真不客气，老哥。见面就是缘分。哎，缘分。见面就是缘分，真的不用客气啊！我去买点菜就行了，没事，都是自己做饭的。啊，老哥谢谢了。不客气。啊，谢谢老哥，谢了啊！这一路能走一段都是缘分。哎，对。啊，感谢老哥。好，老哥看我车一直响，带我现在去修车店把这个中轴一直响着，这个修一下。这个长途，老哥说安全。缘分，真是缘分。哎呀，缘分到这里。湖北的。对。你在做中美骑哪儿？一路向西，他们对我一路挺关照的，教了我很多。很实在的，这躺车嘛，加装的太阳能板，这个都是后来，对，之前他是骑我现在骑的这个车，带着他老婆2个人也是历经磨难了，真的历经磨难，都遇到过好多事情，一路上，包括发生车祸啊，发生那个刹车失灵啊，很多事情遇到。感谢那个陈老哥特别的热情啊！现在7点多了，还没找到露营的地方。这里有个工地，门是开着的，里面不知道有没有人了，都没有人值班的，这工地都荒废了，找个地方露营啊。这里面是个啥？哦，这里面还有人呢！哎呀，全部都是狗狗，一大群狗狗冲过来，哇，吓我一跳。这工地没有挡雨的地方，这天乌黑黑的，可能要下雨，所以没有挡雨的地方不敢搭呀。找了一圈。公园里面单车都进不去，最后找了一个荒郊野外，找了一个钓鱼的河边。今天在这里，风绳都用上了，怕晚上刮大风，把那个帐篷刮走了，把这个雨罩也罩上了。今天晚上这个天气，怕万一下雨，干辣椒还有那个包菜、辣椒。然后晚上就简简单单做了刚刚削了一个红薯，煮个红薯粥，这里加了一点大米，然后丢了2个鸡蛋进去，我再炒一个青菜就可以了。晚上红薯粥加青菜，希望今天晚上不要下雨了，待会把东西全部放到帐篷里面。红薯稀饭煮好了，可以吃了。这边灯光太暗了，蚊子不敢照，照了菜，蚊子就跑到菜里面去，跑到粥里面去了。开吃。